2023年末，云南的边境是前所未有的繁忙。缅甸方向在短短1个月里运来了成千上万的电诈嫌疑人，不愿意回国的犯罪分子大有人在。南散口岸每天都是哭爹喊娘，云南警方收押、审问、转运嫌疑人，内地各省的警方也要派人来接人。随着缅甸战火越来越旺，这个过程还要持续很久。缅北突然乱起来，是因为躲入深山多年的果敢同盟军下山了。司令彭德仁带兵反攻果敢，和缅军及电诈4大家族开战。按照前几次交火的经验，果敢同盟军仅有游击队水平，和果敢军阀部队以及缅军有不小的差距，但这次果敢同盟军却有重火力加持，还装备大量无人机，炸得缅军节节败退。而这位彭德仁，也就是前果敢王彭家声的大儿子，现在的同盟军司令。自从2009年果敢同盟军被缅军赶入克钦深山后，他们和克钦、德昂等民第5合作，重新训练军队，筹备反击。2015年彭家声率部反攻，却被白所成和缅军击败。之后同盟军退入山区，再无动静。2022年彭家声去世，外界认为同盟军会偃旗息鼓，没想到彭德仁卧薪尝胆，这次终于给父亲报了仇。果敢同盟军打起反电诈的大旗，在互联网上博得了好感。那么果敢同盟军究竟有怎样的过去？他们为什么能打败缅甸政府军？同盟军打击电诈，真的是替天行道吗？开始今天的节目之前，大家一定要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才不会错过每期的精彩节目。如果关注过近期的果敢同盟军发言，肯定会发现，同盟军发言人讲话中从来没有缅甸政府或首都这样的称呼，他们把仰光、内比都的缅政府称为下缅甸，自己自称则都以地名或族名上、下缅甸及北方山区和南方平原，曾多次被一统，都是南方的缅族控制北方。但缅族无法征服北方少数民族的文化和组织，只能对当地羁縻统治。无论是缅甸王国还是后来的英国人，对缅北诸多民族控制力都很弱。加上近代英国人有意削弱缅族人，鼓励少数民族自治，导致北方人从不承认南方的仰光、内比都是自己的首都。缅北诸民族也曾相信过缅族政府，但缅政府在近代多次倒行逆施，导致北方人心丧尽，难以收拾。二战后，随着英属印度独立，缅甸筹划建国，让缅甸诸民族寻求自治。为了维护统一，国父昂山将军在缅北槟龙开会，给各族自治权，并保证各民族一律平等。这就是缅甸立国的基础文件之一，槟龙协议。槟龙协议是极为进步的，让缅族和诸多山地民族和解。但可惜的是，协议签署没多久，昂山将军遇刺身亡。最终，在1948年建国时，缅甸政权落入吴努的手里。吴努虽然在国际上名声不错，对中国也很友好，但在民族观上却很狭隘。吴努上台后，觉得槟龙协议对军权的限制太弱，无法保证统一。恰逢东部的克伦人正在招兵买马，吴努下令国防军进入克伦邦，收缴武器。此举引起克伦人反叛，于1949年爆发克伦战争。继克伦族之后，掸族、克钦族、钦族、德昂族、佤族、
华族等民族武装纷纷起事，缅甸内战爆发。60年代，缅甸中部和北部还有缅共红旗、白旗两支军队在闹革命，整个北缅呈现群雄割据的局面。70年代，国际共运进入高潮，缅甸共产党白旗派也决定在缅北建立根据地。缅共白旗书记以前是德钦丹东，后来是德钦巴登顶，而缅共的骨干人物今天都耳熟能详，包括彭家声、林明贤、鲍有祥、丁英等人。在70年代，缅共声势很大，当时甚至有社会主义阵营的知青加入革命，让缅共如虎添翼。缅共一直武装斗争到80年代末，当时中美的建交让国际形势骤然变化，缅共顿感形势难测，最后去找越南帮忙。结果缅共高层因为能力不足，居然对越共言听计从，随即架空内部华人元老，直接导致80年代末的缅共大分裂。在1989年，彭家声带着果敢第一特区率先脱离缅共，随后佤邦第2特区、克钦第3特区、小勐拉第4特区都宣布脱离。彭家声带走的部队一开始叫果敢人民民主军，后来改名为果敢民族民主同盟军。彭家声是缅北复杂历史的代表性人物，他祖籍四川，生于果敢，年少时接受了缅北国民党残军组织的军事培训班，后来自己组建武装，曾在当地土司杨振才的手下当治安队长。在60年代，彭家声参与过缅军和果敢杨家的内战，锻炼出了一支忠心耿耿的私人部队。后来，这支部队因遭到果敢罗兴汉武装的压迫，无奈投奔了缅共白旗派，先后改名为果敢人民革命军和果敢民族解放军。进入70年代，彭家声遭到缅军打击，短暂退到中缅边境休整。几年后的彭家声再度回到果敢，赶走地头蛇杨家，成为当地的霸主。随着彭家声占据果敢，民族解放军也发展成了果敢当地人的部队，活动范围自然也在果敢地区。缅共如果调动他们去别的地方作战，彭家声等领导人都积极性不高，这也是缅共后来遇到的普遍问题。虽然有几万平方公里的游击区，但4大特区果敢、佤、克钦、知青几个集团各自为战，党指挥不动枪，军队军阀化，难成大事。1989年，奄奄一息的缅共发生内斗，高层要再度排挤华人，彭家声当即带着民族解放军独立，宣布成立果敢特区，军队改名为果敢民族民主同盟军。但因为他们占据果敢边境一带，以老街镇为中心，这支部队的人数一度不到3000人。为了生存，同盟军早期以运毒为生，金三角毒枭制毒、贩毒，他们负责收取过路费。贩毒的暴力让同盟军内腐败丛生，山头林立，一条运毒路线背后就是一个小军阀。90年代初，同盟军内讧，毒枭杨茂良所部和司令彭家声所部火拼，彭家声兵败后远走山区。兵败之后，彭家声伺机而动，后来和缅甸政府达成协议，表面上归顺政府，换取重振旗鼓的时机。1995年，彭家声再度杀回果敢，他决定重新整顿该地区的发展局面。此后，果敢进入漫长的禁毒时期，直到2003年彻底禁绝鸦片。不过，自从失去鸦片这个铁杆装甲，
同盟军收入大降，战斗力越来越差，最终招致2009年8月的88事件。当年正好是缅军中将敏昂莱担任第2特战局司令，他想拿果敢开刀，于是在买通同盟军高级干部白所成、魏朝仁、杨国喜等人后，里应外合攻击彭家声。随着同盟军内部再次分裂，彭家声再度惨败，支持他的部队伤亡惨重，最后他仅带着少数部队往克钦邦逃去，同盟军也在此战中基本打光，让缅北诸多民族和割据势力惊讶。其实果敢同盟军的战斗素质说到底一直在治安军水平线上。作为丛林里走出的游击队，步枪、手榴弹、机关枪、迫击炮是他们的标配，没有攻坚能力，没有防空能力是主要短板，这也是缅北混战中大多数地方部队的情况。2009年以前，缅北战争的形态基本是你偷袭我，我偷袭你，很少有坚固的阵地战。而缅军好歹是正规军，有大口径火炮和空军，一打起阵地战，没有哪支北缅地方军队能在缅军面前占到便宜。80年代停止海外交流后，同盟军的军官们也是本地走出来的泥腿子，连排以上的战术对他们是天书。果敢同盟军面对缅军被吊打情有可原，但也正因为战争的烈度不大，彭家声才能数次躲在山里卧薪尝胆，联络克钦邦、佤邦、小勐拉，等待反击的时机。2015年，趁着军政府给昂山素季的民盟交权，同盟军带着克钦独立军、德昂解放军反攻，曾一度打到首都老街，但果敢白所成部队有缅军支持，同盟军最后攻城失败，兵败撤退。这次败退后，彭家声心灰意冷，国际上没有对他的反攻产生议论，而缅北的佤邦、小勐拉这些老战友也按兵不动。原来时过境迁，各大特区都在和缅甸政府讨价还价，寻求自身的完整。彭家声曾几次对外喊话，呼吁国际华人支持，但响应者寥寥。2022年，彭家声因病去世，儿子彭德仁成为军队的领袖。彭德仁接手后，外界认为他的号召力有限，果敢同盟军会渐渐解体，殊不知彭德仁在悄悄招兵买马。2023年10月底，果敢同盟军又带着克钦、德昂军队一起反攻缅北。这次同盟军鸟枪换炮，士兵戴着防弹头盔，部队有火炮、肩扛火箭筒，还有用商用无人机改造的无人轰炸机。靠着无人机的侦察和轰炸，同盟军敲掉了缅军在果敢西北山区的上百个据点，一步步打到了老街。由于同盟军这次进攻是突然袭击，事先并没有多少消息，所以缅军毫无戒备，被打得很惨。8年前的那次反攻，同盟军在山区的进军顺利，但因为缺少重武器，没有攻城能力，巷战伤残过大后只能主动撤退。同盟军这回今非昔比，一战得胜，除了鸟枪换炮，也因为他们背后有老铁在撑腰。长期以来，同盟军的活动范围主要是果敢红岩游击区，这里条件非常恶劣，同盟军只能靠交朋友来维持生活。而缅北地区最大的2个势力是佤邦联合军和克钦独立军，他们都对同盟军有很大支持。佤邦和克钦武装是有军事工业能力的，他们早年接受过大国的援助，
有兵工厂，能满足轻武器甚至小口径火炮、弹药的规模化生产。同盟军所在地区靠近克钦，而其领导人则长期在佤邦和小勐拉活动。正所谓近水楼台先得月，他们在武器上从不发愁。至于经济需求，向边境贸易收税，或者接受盟友资助是他们的主要收入来源。另外，德昂民族解放军、缅甸若开军也和同盟军抱团取暖。这几支武装体量较小，但抱团后让缅军无法小觑。2021年，缅甸发生军事政变，昂山素季的民盟被军政府赶下台，昂山被逮捕。民盟不愿引颈就戮，其支持者在缅甸中部、北部组成缅甸人民保卫军和缅甸人民国防军，到处袭击缅甸政府军。果敢同盟等北方武装看到缅甸腹地不稳，这才联合几支武装下山。同盟军这次最明显的升级就是无人机。当然，这种无人机不是固定义的高级无人机，也不是伊朗或者俄罗斯那种自杀式飞弹无人机。同盟军的无人机基本是民用款，只是稍加改造后可以侦察或者投送炸弹。这种无人机在叙利亚、乌克兰都有出现。至于缅军在果敢战败，一是因为毫无提防，二是因为无法解决无人机问题。而缅军的据点很多在没有发现敌人时就被炸毁，连敏昂莱派去的第99师师长昂觉伦都在蒙古被炸死。彭德人起兵后，除了佤邦外，缅北几支武装纷纷响应，他们对同盟军非常支持，可以将其总结为大邦隔岸观火，小邦趁乱摸鱼。如克钦和佤邦，他们有自己的地盘，和缅军直接冲突必然损伤元气，但同盟军失去了自己的基本盘，为了夺回果敢，彭德人必然不留余力。各族让果敢同盟军当先锋，既能打击缅军，扩充自己的安全范围，还能避免自己的地盘被损害。当然，同盟军此战还打出反电诈、救同胞的口号，不仅在中国争取了关注，在整个华人世界都振聋发聩。果敢同盟军扛起反电诈大旗，是因为先前反叛彭家声的白所成、魏朝仁等4大家族，正好是近些年来电信诈骗的幕后靠山。打起这面旗帜，能得到更多华人的共鸣。同盟军的根本目的，还是恢复在果敢的地位，驱逐叛徒4大家族，让彭家人重登果敢王的宝座。而当同盟军已经在围攻老街时，敏昂莱却迟迟按兵不动，他也是怕战争闹大，一旦主力陷入泥潭，中部的民盟武装会要自己的命。所以2023年末的同盟军确实遇到了10几年来最好的机会。这次冲突打击了诈骗，对中国人民和周边国家都是一个利好消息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完了，希望帮助大家对同盟军有一个基本的了解。大家一定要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啊！再会。